条灯，叫才知这多年，就算顶路发草溪也有水，桥顶伊的形影煞一阵来浮起。我好像彼只失去爱情的白灵犀，后悔无讲出彼句话，伊伫点梦雾中飞过来飞过去，这嘛无伊，遐嘛无伊，不知伊敢有含我有同款的滋味。假使来故事为头顶走起，我无离开故乡，你也伫我心边，树的枝，路的花，桥脚的水，定的我要来对你讲出我爱你。我好像彼只失去爱情的白灵犀，后悔无讲出彼句话，伊伫点梦雾中飞过来飞过去，放袂记夜头一直看，那敢是你的形影？风的声是伊呾，等待的歌只音一声，替我弹，花蕊落土脚，伊嘛替我不甘呐。雨水是我的声，滴滴答答。莫离开这，你敢会知影？想要唱给你听，最爱你的人是我，点点看你不应声，心的疼你敢知影？想要唱给你听，等你已经无在这。甲你念相偎，梦是一寸，我孤单。
声是伊呾，等待的歌只因一声替我弹，花蕊落土脚，伊嘛替我不甘呐。雨水是我的声，滴滴答答，求你莫离开这。卡头不方便，卖贵哈。来，我们其他人好、哦、方便下跪跪下来。来，我们做叩首，双手扶地，一叩首，抬头，再叩首，三叩首，来，请起。手再拜，再下跪，来叩首，再叩首，六叩首，来下去，三拜，三跪，七叩首。八跳手，五安跳手，啊，请跪的吼，请跪，来开嘴甲叫一下。好、哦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对我的拥有之恩，对我的拥有之恩，感谢你，感谢你，对我的请用，对我的请用，感谢，感谢，要照顾，照顾。一枝一生，一枝一生，辛苦啊，辛苦啊，请你一路好行，祝你一路好行，放心。
大细细，厝内大大细细，阮大家，阮大家，会好互相扶持，会互相扶持，互相照顾，互相照顾，会好好有好妈妈，会好好妈妈，阿爸，阿爸，听你，听你。花花对着做，花花对着做。你收香，你收香。我爱你，我爱你。好，靠手。好，站起来。来，今晚有大哥、先二哥，啊，赶快坐位卡座遐，甲摆一个，叫伊一路好行。啊，家行去外口面，莫再回头啊。好、啊，你一路好，我行、啊。你没完了，我完了。对，我完了。一个对一个，来加速，你迈个回头啊！哈。我没有生我的狗。
容易跟阮大家人上届不管是面对的时刻，因为今仔日就是你要出殡火化、经过安放的日子。过了今仔日了后，爸你就要甲阮大家人永远分开的。虽然阮心中有百般的无奈，以及千般的不甘。但是阮却改变不了你要甲阮永远分开的事实。起码阮只会当怀着一颗感恩的心，过当你平伫咧头前，代表着你家园伫恁世上最后一段道路。看着相片当中，爸你祖上的面容都亲像咧安规矩，你叫来勇敢。爱坚强，因为当爸阿囝甲爸都缘分行到今仔日，就伊嘛爱结束。爸爸，你甲妈妈两个人辛辛苦苦建立一个家庭，当阮三兄妹着小来抱顶世间了后，阮是你人生希望上界大的寄托。你所做的一切，只是希望会当提供一个好的生活环境给阮。是爸，你很感受到亲情的温暖，更是你温暖的双手牵着阮，走过人生成长的阶段。爸爸，等下就要将你送出门洞。你敢知影阮心内感受，都亲像是倒伫咧挂。以后阮倒转到厝内，再也看袂着对头，嘛听袂着你对阮关怀的叮嘱。左右用力亲不待，这句话真正意思。到了此刻，阮有了上界深的体会。爸爸，往后阮人生的路，你再无都陪着阮继续行。但是，请你放心，你过去对阮的叮咛，阮会永远谨记在心。阮一家大小会互相团结，阮会相互扶持，勇敢坚强，在这个社会上继续行落去。爸爸，阮知影你上届放袂落心的是妈妈，阮答应你，往后的日子，阮会交关友好，好好照顾妈妈。爸，你一个人去到另外一个世界，一定爱记得好好照顾家己。如果阮对着你真好，到你所在。请你关掉柜，永别动。阮亲爱爸爸，望你在天安息。最后向爸爸，也就是阿公，向三跪九叩首，一叩首，来头先打起来合掌，再叩首。三叩首，加冠请起立来生。今天是你奉安出殡的日子，亲朋好友都来到你的灵前祭拜，在此献上此篇追思文。阿公，我们要谢谢您，您在年轻时白手起家，努力打拼赚钱，盖了这间您最骄傲的房子，让我们晚辈有个温暖的家。阿公，你最爱雅文，最爱拉着阿公一起去欧店买饼干，还有拿着100分的考卷跟你拿奖学金。谢谢阿公的疼爱。黎平翻开旧照片说：“阿公，原来我遗传到你爱笑的眼睛。”
谢谢阿公你的好基因，刘家只是帅哥美女一端。暑假的时候，你会带着冠娘从你去养妈北牙祭追，打发他们无聊的时光，又可以赚取小工资。阿公，你真的很贴心哎。还有过年的时候，大鱼很喜欢跟在阿公的身后一起贴着春联。除夕夜的时候，孙子们喜欢在你的小客厅里玩小游戏，大家都被你的幽默逗得哈哈大笑。平云最喜欢你喝，最喜欢喝你辛苦种的椰子水，而黛心最喜欢椰子果肉，果到有果肉的椰子跟中奖一样，超级开心的。阿公，你的感恩孙静影有一段歌词要送给你。静影，你是我的女儿，我代替她唱。她常常唱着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七六五四三二一，星星如果有听见，请她告诉你我爱你，请星星告诉你，我们真的很爱你。你知道吗？孙孙阿昼是他在三岁的时候加上的这个称呼，可见阿公，你真的很恩导哎。阿公，你一直这样疼爱着我们这些孙子，带给我们许多的快乐儿时回忆，这些种种都是我们心中最珍贵的宝藏。阿公，请你不要再关心我们了，我们会好好照顾阿嬷的。希望佛祖接引阿公魂归极乐，往西方极乐世界，请您安心跟随。阿公要保佑所有在场的亲友内外吉祥，阿嬷身体健康，子孙平安开智慧，我们会互相扶持，以安慰您的在天之灵。谢谢。因为有这位前来做来帮忙起家，才会当树立我无后顾之忧，专心为着事业奋斗打拼，才会当今仔日这样幸福美满的家庭。回想着过去，只要我带着囡仔回来探望你，看到你欢喜动身享受天伦之乐的原因，这是身为仔婿我感觉上界骄傲的事情。爸父大人，从今以后，你就要教训大家人天庭永记得。我再也无机会可以来报答你对我的恩情，是我心中上界大的遗憾。爸父大人，你去到西方佛国，爱会给你对着佛祖大菩萨的身躯边好好修行。我会永远怀念你，望你在天安息。今世我孙方便下跪的话来请跪，向大夫特别是阿公兄弟三叩首一叩首，打头佛掌再叩首三叩首。回想着过去，当山经落定，未强度一生的世界，如今你却已经不在了。自从你离开伊工起，只要我闭上双眼，你的身影便出现伫我眼前。我真正巴肚想着往后无你的日子，我要安怎过得去？亲爱的静香，我答应你，我会照着你这一生对我的爱，勇敢坚强继续过下去。家里孙，大家人都真友好，嘛都真听话。你去到另外一个世界，伊就爱会给你好好照顾到起来。今生人夫妻情缘已经真。
都无真正够来世，但愿咱两人会当再续夫妻情缘。亲爱进行，永别道，但愿有缘当来世再会吧。向夫君两位兄弟三鞠躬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加冠声起立。哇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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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祝英灵，哇！祝祥一点红，哇！家孙蒋万龙，哇！家孟叔，哇！叔叔进叔，哇！东吴。哇！文章小心！哇！女的富哦！哇！老夫恭维晋梁山，我这个东西哇！